好像明显一分。我感觉吉祥的话，确实有点不假。平时都直接吃，不带喂，我什么不一样？对吧？我第一回看出来了，啊，我也感觉到。你看到吗？三个人都感觉到了，谁都感觉不到。你们到吃都很难吃的。对呀、你看昨天去那吃饭，我这在直播间看你的时候，你好能吃。我已经吃不少了。为什么？大伙的谦虚。为什么今天看你吃的那么少呢？干啥呢？我吃不少了，基本上这排骨都 OK 的。真的。你看昨天我搁那喝酒，我完全不吃。谁喝酒的时候谁都吃的少，是不是没醒酒的原因啊？导致不能吃。我听说昨天吉祥盛了7、8种个是吧？盛6箩，啊6箩不到。不是牛日大海，来上大海了。你都不知道大海是什么歌，你还在那边说呢，这是什么歌？你从来没唱过。那个大海。我知道是他唱的呀，他已经不在了呀。说吉祥，特别有意思，跟他点歌，点歌俺都不知道讲什么，然后真没有人理你，就跟他讲下去，是吧？你拿喇叭。那是我昨天是谁啊？是刘总啊，是刘总。刘总他老婆过来给我点歌呀。没我也不知道有，之前你一个人在那边像干嘛一样，没人理他，就自己一个拿人。麦克机，飞。那是我是失败了呀。啊。那我是搁这失反败了。正昨天咱睡觉了，咱不知道。那是我搁这失败了，俺都有人理我。万一昨天你就躺那睡了。没有，纯粹在旁边的歌声。好，绝对在旁边的歌声。在场都是纯粹的。啊，你没唱吗？你怎么不唱呀？放个喊麦。啊，放个喊手麦是吧？喊手麦。那个不让喊。这里面光说音质哈，还是不能不让喊。拿勺子舀不就完了吗？夹不住。是那么干脆不能。吃完了吧？看看谁行。你慢慢吃，不急呀，吃完呀。这个吃的跟我没什么关系，就是玩，不是吃是玩。那都吃。吉祥唱了6个都是什么歌？和你情是大海还是什么？